海上发现一具男尸，背后中枪身亡。警方很快就确定了被害人的身份，嫌疑最大的同居女子明明有着牢不可摧的不在场证明，却在案发后突然人间蒸发，真相一点一点浮出水面，案件背后的所有人似乎都缠绕在一根隐形的透明螺旋之中。周末快乐，今天也是陪你读书的依依。东野圭吾的最新力作《透明的螺旋》，你买了吗？我嘛，头很铁的东野圭吾的死忠粉，当然是第一时间下单，一口气读完。正所谓东野虐我千百遍，我待大叔如初恋。至于好不好看嘛，我们待会儿再说，先听我一口气把故事给你们讲完。一口气哦，点击订阅，按下小铃铛哦。战争结束的第三年，他出生在秋田县的一个小村子里。不想在家中当伏地魔的他，早早就离开了村子，到东京谋生。一次意外让他邂逅了酒吧调酒师红司，二人很快就坠入了爱河，开始了同居生活。没过多久，他就怀孕了。未婚先孕，在他闭塞的家乡是一件非常难以启齿的事情。两人商量后决定先把孩子生下来，剩下的问题交给孩子来解决。在这之前，他只需要在家安心养胎，赚奶粉钱的事呢就交给红司来办。为了二人的小家庭以及即将出生的孩子，红司更加拼命的工作，起早贪黑。那接下来的展开，难道就是红司要过上老婆孩子热炕头的幸福生活了吗？但是社会派小说家怎么会允许幸福发生呢？早上出门还活蹦乱跳的红司，再次见面时脸上已盖上了白布。他死于急性脑出血，原因嘛，可能是过度疲劳造成的。红司意外的离世让他的世界整个崩塌了。没过多久，他就早产下来了一名女婴。欢喜与迷茫共存，没有一分钱收入的他深知自己无力抚养这个孩子。万般不舍之下，他偷偷的把孩子遗弃在了一个福利院门口。他悄悄的躲在远处，最后看孩子一眼。躺在襁褓中的女儿抱着他亲手缝的玩偶，笑得很甜。岛田原香和妈妈千鹤子二人相依为命，生活虽然清苦，但也算幸福。原香高中毕业之后就得到了在花店的正式工作，终于可以为母亲分担一份家用了。母亲终于可以松一口气了，二人的生活终于有所改善了。但是社会派小说家是不会允许幸福发生的。母亲千鹤子因为蛛网膜下腔出血，意外的死在了自家的浴室。原香瞬间崩溃，仿佛整个世界只剩下了她一个人。好在还有一直照顾母女二人的绘本作家奈江夫人的帮忙，才顺利的帮母亲千鹤子办了个葬礼。原香就在这最沮丧之时遇到了一个男人，上石亮太。他因为工作的原因来到了花店，亮太很欣赏原香，对他的手艺赞不绝口。谁能拒绝一个长相帅气又甜言蜜语的男人呢？两人很快就坠入了爱河，幸福的生活终于要开始了。吗？社会派小说家是不会允许幸福发生的。草介和薰所在的搜查一课又忙碌了起来。五天前，海上保安厅的直升机在南房总市附近发现了一具浮尸，法医判定尸体为20-40岁的男性，死因是背后的枪伤。结合失踪人口和 DNA 鉴定，警方很快确定了死者叫上石亮太。为他报失踪的人正是他的同居女友岛田原香，现在处于失联状态。岛田原香无疑是此案的最大嫌疑人，搜查一课立刻对他展开了调查。草纪和薰来到了原香工作的花店，根据花店老板的口供，他们发现原香在申报失踪后立刻就办理了停薪留职，这之后就一直处于一个失联的状态。草纪询问老板原香工作期间有没有什么特殊的事件发生，再小的事情也可以。老板回忆说，曾经有一位老妇人曾到花店来打探原香的消息，没有什么太大进展的二人又走访了原香的好友。根据原香朋友的口供啊，他们惊奇地发现原香在案发当天有着牢不可摧的不在场证明。案发时，原香和好友远在京都旅游，根本没有作案的可能。既然没有作案的可能，那么原香失踪的原因又是什么呢？草纪和薰经过了大量的走访调查，虽然没有找出原香失踪的原因，但是他们发现了一件事情，那就是亮太和原香的关系并没有表面上看起来那么的甜甜蜜蜜。两人同居后不久，亮太就开始软饭硬吃，不仅辞掉了工作靠原香养活他，而且一言不合就对原香大打出手。在对原香住处进行调查时，警方很快就锁定了和原香关系非常亲密的绘本作家松本奈江。联系后，警方发现松本奈江在留下一封去旅游的邮件之后也处于失联状态，而消失的时间呢正好和原香重合。
草鸡翻看奈江的绘本寻找证据时，突然一个熟悉的名字映入眼帘，汤川学。此时的汤川请假在老家照顾瘫痪的母亲，看起来与家人无缘的汤川原来有温柔的一面。草鸡向汤川询问奈江的情况，并说出了自己的假设，有没有可能为了帮原乡躲避亮太的家暴，奈江帮原乡制造了不在场证明，接着自己亲自了结了亮太，然后二人一起逃亡了呢？汤川看起来对案件没什么兴趣的样子，漫不经心的，但是却一口否定了草鸡的推测。另一边，在亮太死前的联系人中发现了草鸡的熟人，酒吧 VOW 的妈妈桑根岸秀美。草鸡立刻走访了秀美，她表示岛田原香是她相中的金蛋，就是适合做女招待的人选。起初和亮太联系是因为她打来电话说不希望自己的女友干这个行当，拒绝了秀美的邀请。直到前阵子亮太又打来了电话，说她改变了主意，同意原香干这行，但是有一个条件，就是要提前支付给他们300万。秀美觉得这就是敲诈勒索呀，虽然觉得有点可惜，但是还是拒绝了亮太的要求。草鸡看了看原香的照片，似乎怎么也无法把这个清纯的女孩子和女招待联系在一起，妈妈桑的眼光还真是很独特呢。没过几天，勋接到了汤川的电话，汤川表示他对案件很感兴趣，愿意协助警方调查，而他要调查的第一件事就是原乡的母亲千鹤子的身世。于是勋就带着汤川来到了千鹤子从小生活的地方招影园福利院。他们从福利院的老员工那里得知，千鹤子从小就被遗弃在福利院中，一直在福利院里长大，成年后直接在福利院中工作了。千鹤子也是单亲妈妈，独自生下女儿原香，她似乎没有什么很亲近的人，唯独有一个做话剧表演的志愿者走得很近，那个志愿者也一直非常照顾千鹤子母女。福利院的工作人员还从主页上找来了当时的照片给二人看，照片中有绘本作家奈江女士，还有年轻的千鹤子，以及抱着手工自制人偶笑得很甜的小原香。两人刚从福利院中出来，勋就接到了电话，电话中称警方已经锁定了奈江的度假别墅，准备上门抓人。站在勋旁边的汤川学也听到了这个消息，他感叹说案件终于往前推进了呢。警方立刻展开了部署，封锁了奈江的度假别墅，但是冲进去才发现已经人去楼空了，但是据现场的证物显示，人似乎刚走不久。草鸡默默地皱起了眉头。草鸡拿着秀美和奈江的照片再次找到了花店老板，看了照片，老板立刻认出当时来店里打探原香消息的正是妈妈桑秀美。那就奇怪了，上次造访 VOW 时为什么秀美没有提这件事情呢？凭借着警察的直觉，草鸡觉得这里面一定有问题，他决定再次造访 VOWM。 在听到这个店名之后，汤川大吃一惊，表示他也要一同前往。秀美借口年龄大了，上次忘了提去花店找原香的事情，搪塞过去了。这时候汤川突然发问，店名 WVOM 到底是哪国语言呢？秀美解释说这是英文 Make a Vow 的缩写。汤川听了后笑着说，我还以为这是日文汉字的缩写呢。从 VOWM 出来之后，草鸡立刻质问汤川，是不是你把警察的行踪泄露给了松本奈江让他逃跑的。汤川不置可否，但他保证说没有阻碍案件的调查，他希望草鸡再给他一些时间，真相马上就要浮出水面了。汤川再一次造访了 VOWM，再一次询问了妈妈桑店名到底是什么意思。妈妈桑似乎看出了汤川男主角的光环，一下子什么都交代了。店名 VOWM 才不是 Make a Vow 的缩写，而是自己当年给女儿起的名字，望梦的谐音。原来秀美就是当年出生在秋田县的那个苦命的女子，当年她做了抛下女儿的牺牲后，依然没有在生活中看到一丝的光。红丝生前工作的酒吧的妈妈桑联系到了秀美，给她了一个女招待的工作。接受了这份工作之后，秀美就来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。她已经不记得被前辈打了多少耳光，遭到了多少男人的咸猪手，但是为了活下去唯有忍耐。她交往过很多男人，有黑道大哥，大哥把枪交给他保管，然后再也没有出现过。最后他傍到了一个很有钱的住持，在金主住持的资助下，他坐上了妈妈桑的位置，接过了酒吧的经营权。可是好日子没过多久，年过花甲的秀美就查出了乳腺癌。想到自己时日无多，他心中唯一的遗憾就是当年抛下的女儿。他经常浏览当年抛下女儿的那家福利院的网站，
这天呢，他无意间看到了一张照片，照片上有一个抱着人偶的小女孩，而那个人偶正是他当年亲手缝制给女儿的。他四处托人打听，后来得知这个小女孩的妈妈很可能就是他当年抛下的女儿，但是如今女儿已先他而去，连死亡的方式都和丈夫如出一辙。他在得知女儿也是未婚先孕之后，就更加的心痛了。他千方百计找到了孙女的住所，在那里他遇到了孙女的同居人上石亮太，他希望亮太能作为中间人替他传达想要认亲的想法，并且给了他一大笔钱作为感激。果然没过多久，亮太就带着原箱前来拜访，甚至还带了 DNA 检测报告。秀美高兴坏了，对原箱百般疼爱，同时他也看出二人生活并不富裕，定期会给他们大量的金钱资助。可是渐渐的，他发现原箱也不怎么来看他了，去工作的地方打听也找不到人。万般无奈之下，他只能贸然来到原箱的住所。可是在家中，他却看到了被打得鼻青脸肿的原箱。一问之下，他才知道自己最心爱的孙女居然一直生活在亮太的家暴之下。为了这世上唯一的亲人，秀美决定不能再忍耐了。他安排了原箱和朋友到京都旅游，在此期间他以给钱为借口，把上石亮太约到了海边悬崖，从背后一枪了结了他。秀美第一次造访原箱时，原箱因为外出工作，只有亮太在家。秀美说明来意，并给了亮太一笔数额不小的感激费之后，亮太看出了秀美家底丰富，十分兴奋，拍着胸脯保证要帮助秀美。原箱一回家，亮太就兴奋地告诉他了这件事。原箱听了这件事情后却面露难色。原来啊，母亲千鹤子当年是被人遗弃在公园，和秀美的女儿被遗弃在福利院门口完全不同。玩偶的主人和母亲千鹤子是从小到大的玩伴，玩偶主人很小的时候就因病去世了，千鹤子知道这个玩偶对于他来说很重要，所以一直保存在身边。亮太知道真相后气急败坏，上来就给了原箱一巴掌，到嘴的肥羊怎么可能让他跑掉呢？他逼着原箱去认亲，被迫无奈之下，原箱只得向秀美说了谎话。原箱的内心非常的愧疚，他想尽一切办法躲避秀美，甚至想要告诉她真相。亮太知道此事后，先是一顿拳打脚踢，然后以死相逼。后来的事情就像秀美说的那样发生了。在知道秀美竟然为了自己杀了人后，原箱一时之间不知如何是好。他联系了身边唯一可以联系的人，就是奈江夫人。奈江知道此事后也并没有多问，他带着原箱来到了自己的度假别墅暂时躲避。他知道原箱需要时间来消化这件事情，他希望原箱对自己说出所有真相。和汤川聊完之后，秀美答应去自首，但他有个要求，就是要在自首前和原箱通一次电话。汤川自然答应了他。电话中，秀美让原箱答应自己，不要让任何人得知二人的关系，一切的事情都是因为他一人而起，所有事情都让他一人来扛。在听到原箱最后一次在电话中叫出外婆两个字后，秀美轻轻地笑了一声，挂断了电话。第二天，秀美自首了，她只字未提和原箱的关系，承认一切都是自己所为。为了自己在这世界上唯一的亲人，她一点都不后悔。在戴上手铐的那一刻，她忽然想起了枪杀亮太的那天，她临死前未说完的那句话：“请你等等，等一等，等一等，不是我，不是我提出来的，是原箱，是那家伙，那家伙对婆婆你……”还没等她说完，她就开枪了。她一点都不想知道她说了什么。因为只有这样，梦才能继续。哎，怎么样？听完这个故事，你给打几分呢？有一说一啊，东野圭吾的故事还是很有吸引力的。反正我是一口气读到最后的，在我这里呢，算是一本合格的七分作品。但是我很想聊聊汤川学在这本书中的作用。汤川学在这本书中的存在感似乎非常的微弱，他的出现好像只给警方添了点乱而已。其实书中还有一部分情节，我把它省略了，就是小汤川找妈妈的部分啊。汤川为何要帮助松本奈江呢？那是因为松本奈江是他的亲生母亲，一丝丝的狗血，然后最后结局呢，还是以一个爱的抱抱结束的。不知道你们听完这个故事有什么感受啊？反正我看完这本书之后，就是有点加贺、汤川傻傻的分不清楚。对比《嫌疑人 X 现身》中的汤川学，这本书中的他就有点加贺含量超标。其实啊，东野圭吾从这一系列的上一本《沉默的巡游》开始，
就让汤川不断的自省，反省当年在嫌疑人 X 现身里过于残酷的自己。他开始一点一点的剥掉汤川学身上那种冷血理性的东西。在这本书中啊，更为明显，把汤川学从一个一开始嘴里说着每个人都是孤身一人的人，然后变成没有人能够单独的存在，我能成为现在的我要归功于许多人。读完这本书，我真的不禁有一丝丝的感慨，东野圭吾真的是老了，连心都变得柔软起来了，看来那个写白夜行东野圭吾是再也不会回来了。不知道你们对这本书的评价如何，对神探伽利略系列是否还有期待，反正我可能大概再出还是会看，但这都不重要。哎，东野圭吾的野心已经告诉了我们，神探伽利略系列还会继续，它不会完结，因为毕竟伏笔都已经埋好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呢，别忘了给我一键三连。我是依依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